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讲到今仔日疫情，若准是本土病例，包含着校正回归，有549个确诊病例，也有12个人死亡。台北市仁爱病院有确诊者伫咧病房作乱，佮逃走出去案例，落尾警方也甲人抓到，也发现讲伊是通缉犯的身份。新北市疫情继续的关卡，伫土城某一间中照中心发生群聚感染事件，造成33人确诊，1个人死亡。今仔日新闻一开始，咱赶紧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疫情继续伫咧关卡，本土病例若准包含校正回归，今仔日是增加549个确诊病例，也有12个人死亡。指挥官陈时中表示，今仔日的确诊人数变多，就要观察讲敢是通报速度变紧，抑是疫情搁再拖开啊。伊也讲国内疫情还未稳定，大家就千万唔通放任。指挥中心在礼拜三一日公布549例本土个案，其中一天新增加个案有372例，校正回归177例，新增加12名确诊个案死亡。国内总计死亡个案已经来到149例，确诊个案分布以新北310例上悬，搁再来是台北市152例，桃园28例，贵人18例，苗栗12例，彰化10例，高雄市5例，台东县有4例，台中市3例，新竹县甲台南市各2例，南投甲花莲县各1例。这还需要一点时间观察了哈，但绝对以各国的经验都看起来，你不能一下去放松它了，要不然一定会有这样的一个，因为这个防疫疲乏之后的一个反弹或是一个庆祝的行情，那会让疫情一发不可收拾。我们的目标希望当然10月底能够打完有打1剂的希望最后达到60%。指挥中心也公布，国内头一例注射 AZ 疫苗出现有肺癌的案例，这是一个30多岁的男性。第5月12日注射头一剂 AZ 疫苗了后，出现一般的副作用发烧，3天内底缓解。不过5月19日开始出现小可发烧，继续是头壳痛、甲腹肚痛。就医检查发现血小板增加，诊断是有肺癌发生合并血小板低下的症候群。及时治疗了后，这阵状况稳定。那因为他发现的蛮早的所以他的经过治疗以后。就血小板值已经恢复了，专家审查了，它是符合国际上对于这个疫苗引起血栓病、血小板低下症候群的病例定义。那研判是我国首例跟疫苗相关的个案。专家呼吁，伫注射疫苗了后，28天内底拢要继续来自我健康监控。因为疫情并无较缓和，指挥中心颁布夜市甲传统市场采买守则，已经甲各个主题会达成共识。即日起必须落实3大规范，包含减少出入口。大头甲民众拢要挂喙安，并且保持社交距离，禁止试食，食个物件要用刀仔扎着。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北市联合病院的仁爱院区发现确诊者食爱困药啊食无效，所伫咧病房内面作乱，甚至甲伊注射注互定睛了后，提早醒来对后壁门逃走出去，而且竟然搁坐捷运去到绑架。落尾警方也甲人抓到，也发现讲确诊者本身伊就是通缉犯。用一寡方法，总算甲71岁姓陈的确诊者成功压制。这个确诊者初二透早来到台北市联合病院仁爱院区就医，透早3点半困袂去，要求开安眠药啊，因为感觉医生开的药无效，竟然摕叉棍敲病房的玻璃。原件广告位向前压制，因为病房内有一寡确诊患者，烦恼警方防护衣甲装备较无够。嘛有讲有主定情这了后，差不多早起10点才会精神，要求警方徛伫病房门口介护对赛。无想到姓陈的确诊者提早精神，偷偷为病房后门钻出去。在凌晨的时候，因为失眠的因素，头痛，然后前往就医。那就医的时候，在被医院发现他是5月30的一个确诊的患者，那所以他们在将他做留置，那才引发了这个暴力。5月30日确诊是安怎无案底？指挥中心解说，这个确诊者是失联的个案，因为失眠去就医，才发生后续的暴力事件。姓陈的确诊者为病院宣出来了后，随坐捷运逃走，为文湖线大安站上车，转坐板南线，一直坐到龙山寺站才落车，随后伫万甲大的所在去人逮捕到案。经查询身份后，赫然发现系110年5月21日遭台北地检署发布之伤害案通缉犯。经本分局全力追缉下，于本日13时30分许，在成名万华区住处查获到案。
这个确诊者又阁是伤害通缉犯，有一个员警伫制服过程离正近，防护不足，随时送往采检。4大确诊者坐捷运逃走，经过监视器的确认，伊全程拢有挂喙罨，沿路无甲捷运的人员接触。台北捷运已经将伊逃走的路线消毒，所坐过的3台列车也送转去机场，加强全面的清洁消毒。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进前新北市的双和病院有确诊者夹刀甲3位护理师抬着伤，双和病院今仔日也对外说明，讲这3位护理师一个人是轻伤，2个人是重伤。上届严重迄位护理师，伊手诊知影紧，拢去互赶回去啊。虽然有接到回来，有关是爱做6个月复检。行政院长苏贞昌也指示警政署，就要加强前线执勤人员的防疫装备。法务部长蔡正雄也公开谴责暴力，而且指派专职检察官要来侦办这个案件。新北市双和病院发生有确诊者提刀扑伤护理师，时间是5月31日早起7点外，3名护理师送早顿予涉案确诊者，是未到会扑伤。双和病院表示，一位腹肚有挂伤，目前已经转去休困；另外2个伤势较严重，一个脚趾片肚伤，倒边脚头有7公分的裂伤，经过手术了后带院休养。另外一个上严重是正手第2指甲中指神经筋膜断去。根据伊纤维手术处理，成功将神经甲筋膜接断去，啊，不过复健治疗还佫要6个月时间。那3位同仁除了身体的伤害之外，心理的恐惧跟压力可想而知，所以本院也启动了很多心理方面的咨商跟协助，希望降低他们的恐惧。为避免同款代志搁发生，针对防疫专责病房，双和病院启动全面安检，检卫24小时进驻加强护理站硬体改起。双和病院谴责暴力行为，已经请律师民事求偿，刑事部分由地检署调查当中。疫情期间发生医疗暴力事件，法务部长蔡清祥公开谴责暴力，指派专职检察官严格侦办。法务部已经要求高检署要督导各地检的医疗暴力专责小组承办检察官要对于此类案件要严加追诉要予以严惩。行政长苏贞昌也指示警政署加强第一线人员防疫配备，也保证防疫期间第一线防疫人员医护甲军警小人员，确实因为公司检疫受伤或者是受攻击，要上好的照顾，也请相关部会赶紧提出相关规划，向行政院报告。记者综合报道。最近病院发生几站暴力事件，甚至有网友送爽的白花去到疫情指挥中心，要甲人拍积水。总统蔡英文今仔日伫民进党的中常会表示，拜托民众唔通起脚动手，也唔通歹声扫，安尼对疫情是完全无帮助的。这几天有护理师遭到攻击，也有人对指挥中心的防疫人员有一些羞辱的语言。我要拜托大家，千万不要这样做，暴力攻击、言语羞辱都无助于克服疫情。病毒才是我们的敌人，我相信台湾人民也都是良善团结的，请大家支持最辛苦的医护、警消和防疫人员，给他们加油和鼓励，我们才能携手度过眼前的难关。另外，最近对国产疫苗有抹黑的攻击，蔡总统也强调讲，所有的财产申报拢清清楚楚，欢迎大家来检验，若准提有证据，一定就会严办。讲到新北市今仔日是增加195个本土病例，新北市长侯友宜认为原因是土城某一间中照中心发生群聚感染，造成33个人感染，其中1个人死亡。新北市疫情也继续伫咧拖，侯友宜也甲7个行政区28里规划做疫情严重区域，毋但会加强防疫，也呼吁里面就要赶紧去做台检。初二新北市9前回归115例，新增加本土个案195例。新北市长侯友宜认为，案例暴增的主因是伫土城某一个养护中心爆发群聚感染，因为5月28，中心内底有一位老大人发烧送医确诊，全面体检结果38个住民内底有25个阳性确诊，其中1个人死亡，13个工作人员8名阳性确诊，死亡个案是99岁女性。其中有一位99岁的这个女性哈，那因为她也是长期中风跟肺部疾病，那已经过世。我们就是要赶快把需要
被找出来的这个确诊者找出来，我们才能够阻断传染源。那你抓这边啊，那边外面有接触者，都没办法匡列呀。养护中心清空依然无法度平息附近民众烦恼，校友也特别注意，拿口三峡、瑞丰、永和、石子、英高等6区风险升悬。原本棒球中和三重埔新增新店，永和土城不只是重点一区，各分高中价风险区里，重一区有7区18里，加强防疫措施，呼吁里民赶紧快筛，市场加强人流管制，非必要卖出外，非必要民生场所暂停营业，加强环境消毒频率。里长公布高频率巡查各款度。这28个里，我们的名单不会公布，因为避免被标签化。但是我们的里长一定知道，我们区公所一定知道。目前不会采区域封锁，因为还没到警戒4级，所以我们必须要配合中央的指引来做。所以目前我们还是以强化3级的方式，更让它低度活动。伊表示，面对依然严重疫情，新北无乐观的权利，同时各向中央发声，和民间团体关注国际认证疫苗赶紧审查通过，提早达到全国群体免疫，绝对应挽回更较侪生命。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文化大学的查埔宿舍大轮馆逼出10名学生确诊，台北市虽出动快筛队去文化大学做快筛，也因为住伫咧宿舍学生有345人，有一寡学生是送用专车送到放假去做快筛。目前知影已经有13个人是快筛阳性。早所有的装备确认体检的路线，台北市联谊组成的机动快筛队头一遍勤务来到文化大学的校本部。接受快速体检是大轮馆340位住宿的学生，因为5月29开始，大轮馆陆续有一个本地生、一个马来西亚侨生、2个香港的学生确诊。因为345个人的体检量未少，分流伫校本部也甲满界北配寮快筛站，两边拢按照接触的风险分做红、黄、青3区，30人一批分批采检。红区都是通常可能是跟他同住或者是同一层楼，然后黄区是跟他可能会有比较可能接触到，那绿区的部分是1楼的部分，跟它相距比较遥远，这样子也比较不会共用到厕所。有没有现在稍微心情比较放松一点？体检阴性的先登去消毒柜宿舍，有效提供午餐等待二次体检 PCR 结果。快速体检阳性的送检疫所，也是防疫旅馆隔离。校本部的快速体检，截至下晡4点，两边276个住宿学生囡仔采检，13个人第一遍采检都阳性。所以这是第一个我们成军以后的案例，我们希望透过这次的经验，能够准确的去抓到可能下一个传染源。用这样的方式，可能比我们在大海捞针可能会更有效。台北市府县长吴珊珊讲，用机动快筛找到疫区，佮会当准确抓到可能一个感染源，用酷热的方式，才袂互学校规个无法度运作。校方面表示，大轮馆是4个人一间，共用浴巾拢会定期消毒。不过学生囡仔会惊叮当过街开讲，也有可能因为安尼造成感染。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的部分今仔日是有新增加152个本土病例，市长关文哲认为，目前疫情是有关有控制条例，要用上低成本当到正人拢注着疫苗。台北市也当咧规划注疫苗计划，会分做合约病院、合约诊所加大型注射站。另外，伫咧菜市啊，会用网络影像系统，互民众随时会当看到现场的状况。人若是伤过济时阵，就暂时较莫去。台湾的本土疫情严重，台北市一天确诊人数达到152例。市长关文哲彻底分析疫情，认为爱看整体情形，疫情有一定程度的控制。不过，即阵依然无度来消灭。关文哲讲，台湾在高铁成立了后，变做一天的生活圈。即阵台北上好，3礼拜了后会扩及全台湾。他一开始是在台北地区、双北地区，它慢慢会散到全台湾各地去。如果可以打疫苗，一个地方先把它围堵起来，先扑灭掉一部分。这恐怕是比较正确的做法。台北市已经规划大量疫苗快速注射计划，第一线有39间的合约病院，每家应注射4万到5万剂；第二线有12行政区的合约诊所，而第三线是大型的注射站，像是小巨蛋、市府大厅、甲世贸展览馆，拢列做选项。到新的动员基层的诊所医护人力，加速疫苗注射，欢迎经过普遍来注射疫苗。对着国产高端疫苗利基的争议，国民党国再次表达不满。很抱歉哦，我还是科学，我们还是科学家，你知道吗？
我们还是医学院的教授，你知道吗？我们实在是没有办法支持目前中央的很多说法。那我们从后天就可以开始施打第一线的直接照顾的工作同仁，这个部分含现场的主任、护理人员、照服员、生服员，那么含外刊。最近台北市车流量上升，高本铁讲这是预料中的代志。而菜市啊有真侪人，台北市府比较热门的景点，建伫传统市场的及时影像系统。第一阶段示范包含福德市场、博新市场外面的大头、永顺市场外面的大头，有计3天内底遍布全部市场，由警方来监看，民众会使及时掌握人流。记者综合报道。指挥中心今仔有公布大规模注疫苗计划，未来会当透过医疗院所或者是注射站，一礼拜上报有100万人次通好注到疫苗。另外，也会透过网络注文平台，互大家伫一礼拜进前就会当先去注文。另外，讲到民间关疫苗部分，但市长表示，目前唯一有送件的就是永龄基金会，不过因还阁欠关切的授权书，这方面若准有需要中央政府来出面的，因也愿意来协助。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未来疫苗大量到货接种计划，初步规划伫全国病院300间，每一礼拜接种54万人次；卫生所200间，每一礼拜10万人次；诊所是为6月800间增加到8月2000间，每一礼拜人次嘛为24万增加到60万。全国各地社区接种站部分，像是你办公室还是卖场，每一礼拜超市1122场，会当来注超过43万人次，包括着机关、企业、军营在内外等服务，每一礼拜会当来注2万人次。另外，卖伫棒球场、个体育场来设大型的接种站，每一礼拜会当来注将近2万人次。指挥中心希望透过医疗院所、接种站个外等服务的方式，让每一礼拜接种的人次会当来到135到171万人次。目标希望10月会当来达到6成人口完成第一剂，或者速度讲法都更紧，还是要看疫苗到货量。这到底要达到多大多快？那真的要看就是说进货量，好，根据做进货量，然后再做一个最适的一个调配。政府除了伫招募疫苗接种的医护人员，已经有7790人来报名。另外，嘛咧规划预约平台，未来透过手机 APP、健保、快通，都会当伫一礼拜进前来约好注疫苗的时间地点。上网去预约你附近的医疗院所啊，可以去或是社区接种站，就是在1周前做这样的一个预约哦。另外，伫民间管疫苗的部分，台市中讲包括着福光山个张亚中，拢也未提供完整的文件正式送件，为这有正式送件的永龄基金会嘛欠完整的授权书，这部分政府会来联络到协助。可能有这种中央政府的相关的关系，所以在这一方面我们会也来协助看怎么样来办好。指挥中心嘛表示，公费疫苗接种对象会来增加75岁以上的老大人，会排到第6顺位。原本第6顺位的登记社福单位人员会向前排到第5顺位。记者张志阳、陈信良台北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讲到代替卖便当的真悬，竟然有人确诊了，是一位伫咧南港加台北车头负责卖便当的代替产妇人员。伊5月30开始身体不爽快，去做快筛表示阳性，落尾也验出确诊啦。代替表示讲，台北和南港卖便当的店拢有进行消毒，相关接触人员也都登去处理自主健康管理。也因为卖便当会接触到真侪民众，目前也未找到感染源。根据着代替统计，受到全国3级警戒影响，代替便当伫北部的部分销量是超过6成。讲到家人的本土病例部分，今仔日是增加18例。市长林右昌也讲，确诊者大部分拢是家庭群组感染，也呼吁民众讲，伫咧厝内面也是爱做好防疫。另外，为着要避免疫情拖到中照机构，林右昌也宣布讲要加强管制。另外，迄位确诊者代替卖便当的真悬，基隆市今仔日也公布伊的活动行踪。前几天才伫咧面册来分享，贵人的防疫初步有成果。市长林右昌无受到测试，搁再拄到贵人最近疫情的高峰，一天的确诊人数超过18例。林右昌指出，这摆的确诊个案，伊家庭互相烧话是上多，所以讲伊搁再讲，当务之急就是要揪掉家庭的这个风线，因为若是一个人去话掉，就可能规家拢掉。18个人里面有12个人是家庭的一个群聚的关系，也都是之前确诊者，然后被我们匡列
居家隔离，然后这个管制的这个对象，家庭群聚的比例占我们所有的确诊案例，应该是超过65%。进前受到外界关心的案例8789代替南港车站纪念品商店员工卡抓也被公布。5月有7天伫望港厂南港车站商店上班，早起8点半对7度坐台铁到南港，暗时7点下班返去厝的。有3天是支援上山车站的商店，2天支援台北车站商店。礼拜暗时也到美联社弯弯店消费。而案例8788服装店员工5月第5天对中昼到暗时拢在当地云水服装店上班。另外，各县市连续团市登记证互机构去画掉，因为有厂也宣布要来加强管制，防止疫情一直拖。洗肾诊所以及照护机构所订定的一个加强版的管理准则，必须要严格依照这个要求来进行相关的这个诊疗跟服务。因为照护机构西药指中心去画掉风险真悬，国人似乎推出11项的做法。包含采分流方式照护居民，护理人员分散负责，分交替甲轮班。所有工作人员甲热点区的病人爱体管检查会进行，每3天1摆。你朋友甲工作同仁也必须快速检查阴性了后，才使入去西药基诊所等。因为这阵疫情当前，防疫为重，惊佫再造成新的防疫破口。记者综合报道。桃园伫今仔日增加28个本土病例，其中有7站是做伙跋筊的群聚感染。第3天内已经造成3个家庭，总共有15个人来确诊。市政府也要提醒民众，就要减少聚会。社区持续消毒。桃园初二新增加28例本土个案，其中真受关心的就是一个拍牌规定小违案件，短3天就造成3家庭15个人确诊。市政府提醒减少家庭的活动，食饭、拍麻将，原来拢有风险伫里。8417 20来岁女性哈，那跟她妈妈8410在同一天确诊，妈妈有一些朋友哈，那有聚打牌的一个情形哈，2天，所以她的牌友里面有2个也就感染。另外，因为做伙大的家属确诊，福兴区公所2个员工采检了后嘛确诊。虽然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也未公布暗号，不过为了立刻来处理，福兴区公所紧急关卡，停止民众来接合公司改居家办公。20位员工列居家隔离，261个人拢爱采检。采检工作会在最快的时间完成。事实上，我们采检的范围已经超过区公所的员工的总数。那只要有接触，那或者是有可能的风险，我们都采检。换规身躯的防护衣赶出勤，通知消防局执行新冠肺炎救护案件。去年后送453人，确诊122人。今年到5月，已经后送769人，确诊人数达到418人。市政府表示，疫情达到新的高峰，希望中央补助桃园疫苗的数量，在第一线医护人员做完了后，会当扩大到警消来注射。桃园的额度里面还有相当大的比例，这个支援的，包括华航、长荣，包括机场的各单位，这个部分是跟其他县市有所不同。市长陈文灿表示，湘北确诊的人数伤济，无法度真准确科列追踪，变作是传染的风险。桃园决定扩大采检对象，第一就是桃园市民捌甲湘北确诊者接触，煞无互人科列的，也是讲毋是桃园市民住伫桃园，而且有湘北确诊者接触的人，拢会当申请伫桃园采检。嘛讲到桃园采用扩大采检甲隔离，避免湘北疫情传开，伫桃园煞形成另外一个疫区。记者综合报道。咱继续来关心中部的消息。苗栗县今仔日一声就增加12个确诊病例，其中11人是行源电子的员工。行源电子到达已经有13个人确诊了，大部分拢是外籍移工。县政府初步认定是移工宿舍群聚感染，会对行源电子所有员工进行体检。讲到彰化县的部分，今仔日是增加10例。县政府也烦恼讲拍麻将的传播链会搁再来传开。另外讲到台中，今仔日是增加3例，南投也增加1例。苗栗县环保局人员来到国内 IC 防疫大厂，行源电子的移工宿舍进行环境的大消毒。苗栗县初二新增加12例确诊个案，其中有11例是行源电子的员工，包含1名的国籍工程师，也有10名的外籍的移工。
他们都是在同一家公司，大概有共同的一个工作的场域，还有就是他们的宿舍呢是居住在一起的，所以我们初步会研判说他们可能是以供呢一个群聚的事件。苗栗县府表示，江湾电子总计已经有13人确诊，即阵陆续列出227人来进行采检，初步报告有26人快速检查是阳性反应。苗栗县府也成立专案小组，要在6月3对江湾电子有限公司快速检查。另外，伫彰化县初里有10例新的个案，即阵烦恼是新的麻将牌卡传播链的疫情会继续来扩大。这个就是一个麻将牌卡的传染链，我为什么把它画到这么大？因为我们现在不知道有多少在打麻将，多少在打牌的这种场所，它可能分散在不同乡镇的不同地方。彰化麻将牌卡传播链的确诊人数，即阵总计是8人，也毋过因为拍牌所在包含侪乡镇，加上有的是互相无熟悉牌卡，彰化县府也呼吁最近有出门拍牌的民众爱自主管理14天，对着拍牌真侪人斗阵的行为，会加强来查查开发。另外，台中市新确诊例是3例，其中1例是北屯的家庭的传播链。初步的快筛是阴性的，但是因为他可能怀疑他有一些接触是高风险，所以同步有做 PCR 核酸筛检，就核酸筛检验出来是很弱的阳性，他的 CT 值只有36。北屯家庭互相烧的传播链继续扩大，包含台北市的2例在内，有暗号的总计已经有20例，而且包含侪家庭。南投县是新增加1例确诊个案，是草屯一个直播台的女员工所列出的45名接触者，初步采检结果拢是阴性，即阵是暂时伫厝隔离中。记者综合报道。讲到高雄的部分，今仔日是增加5个人染病，其中4个人因是一间凤山早顿店柜口走4个人总染病，算是家庭群聚感染。初步判断，这个感染源是早顿店头家娘的妈妈。市政府也呼吁民众讲，5月18到31这段期间，捌去过新港都办新中仑店的人客，就要赶紧去做体检。另外，凤山交警群聚感染也发现讲，仁惠病院有一位确诊的行政人员捌去过交警，伊说来暗砍事实行为，市政府也该罚30万。来到高雄凤山中仑这间早餐店消毒，清洁队连门窗都无放去刷。经营早餐店的头家娘一家伙4个人确诊，前一天还阁无奈地面册影响人客会室里。市政府讲，这是一件家庭小微感染。按8993的直系亲属，这位60多岁的女性，基本上在5月10号到5月12号，有到台北，有跟台北的友人一起碰面。市政府也调发现，源头可能是早餐店头家娘的妈妈，虽然无镜头，暗过验出抗体，原来有去北部佚佗。确诊了后，为何查某囝一家伙包括3回孙仔，或者在目前科例的接触者采检拢是阴性。高雄初二新增加5件确诊，除了早餐店家庭烧味以外，另外一件是高雄英明总病院的外包厂商。基本上就是在大夜班，跟他比较有接触的这些工作同事，那还有他处理过的问题的一些单位，那这4、5个人从包含快筛、包含 PCR 都呈现阴性。外包厂商是因为接触新北确诊个案感染到，采检75个人拢阴性。院方表示已经全面消毒。原本凤山麻雀间规定感染的来源不明，追查了后，原来有新发现，原来就是确诊的仁惠病院行政人员隐瞒有去过交警。隐匿了，在5月12号，他到瑞竹街。在2楼的赌场停留10个小时。市政府要罚30万，也呼吁大家疫调的时阵一定要老实，无愿意配合疫调的状况，也出现在台南下晡公布的2例确诊者。请他们出来接受疫调以及筛检的时候，他们都非常不配合，都不愿意出来。那直到这个苦口婆心，包括里长一直劝说，后来他才出面。一出面不得了，一验就是阳性。唔讲捌去过确诊者因兜泡茶，呼市政府增加疫调的困难。黄伟铁也呼吁民众一定要配合，才有法度有效阻止疫情传开。记者综合报道。武汉肺炎伫印度也害死真侪人，上开不过的就是囡仔抑个细汉就要面对爸母伤亡事实。根据官方统计，讲这2个月要到600个囡仔，爸母拢来染病过身。不过有专家指出讲，爸母伤亡囡仔应该是更较侪。印度第一波疫情登河，暗过初一又完增加13万外例确诊，
3205人死亡，其中真侪死者拢是少年爸母，留真侪细汉囡仔。BBC 报道引用印度官员的话表示，4月7日到5月2个月内，至少577个囡仔爸母染疫伤亡，正值高危。不过专家表示，这数字比实际情形较低。Many children who have lost both parents because of COVID came to us. They arrive here extremely depressed. They don't know how to survive. It's like they've lost their childhood somewhere along the way. BBC 报道，因为这波疫情，印度社会媒体充满影响各地的资讯，引起人口缓缓加不少囡仔工的温忧。印度总理莫迪宣布救助措施，要半支付每一个孤儿13970块美金，等因18到23岁，以电梯的方式来发。疫情风险也拖累经济。印度官方顶个月31公布2020到2021财政年度 GDP 减少7.3%，是1947年独立以来表现上歹。趁疫情等候，经济工厂开始复工，不过各地解封速度无同，部分原料提着困难，产线依然无法度专业运作。印度要面对的不只是新冠病毒，也佮最近好亲像甲新冠疫情有关系，增加真侪真罕见的毛霉菌感染症病例。印度顶礼拜发现将近9000个毛霉菌确诊病例，患者出现鼻啊发乌，或者是变色，目睭看不清楚，或者是瞪大、胸坎痛、喘气困难，加速出血者症状，致死率50%。Most of the patients are post-COVID and they are COVID positive and they all are diabetic and severely diabetic, uncontrolled diabetes. 专家研判，印度这波毛霉菌感染症疫情可能甲当地大量使用抗生素甲新治疗新冠病人有关系。公视新闻因浩如编译。今仔日的 AM 新闻由原体让观众朋友整理今仔日各县市本土病例数量。今仔日新增加372个本土病例，校正回归回来有177个，死亡有12人死亡。新增加本土病例当中，新北市有390个，台北市有152个，桃园有28人染病，彰化有10个，嘉南有18个，苗栗有12个，高雄有5个，台东有4个，台中有3个，新竹含台南拢2个，花莲含南投、新竹也拢1个。全台湾目前已经有9389例本土病例，部分已经超过8000例啊。疫情指挥中心昨搁再撤销3个外岛机场对旅客做快筛公告。3个县政府虽然讲尊重中央，不过依然是继续来对旅客做快筛。下晡立法院的国民党团甲民进党团也做伙去到指挥中心协调，就要决定讲拜5早起的全国防疫会议，中央政府会甲地方搁再来讨论。包含松山机场在内5个国内线飞离岛的机场，拜3早起开始，直到14天内底有正常旅客快速检查，也是 PCR 对登记身份确认、快速检查到等待结果，拢伫个通风户外。现场另外也随时来消毒。虽然过程大约15到20分钟，不过民航局希望旅客提早90分钟到机场，避免感染的危机。希望旅客能够提早90分钟来报到。那倒不是说这个流程需要很久，而是我们希望大家不要群聚，能够用时间错开。中央希望经由机场的检测严格，可能感染的患者伫坐入规定机进前先检查出来。不过，离岛也是认为这款的做法不是真正的全面检查，离岛的防疫也是有破空，所以外插中央的禁令，继续在当地机场对所有的旅客全面快速检查。金门县长杨定武到机场视察，感谢医护人员。只要填写健康声明书，那么自己觉得没有状况的，就可以不用筛检。我们不能将希望寄托在这样子的一个筛检下。国民党立法院党团支持3个离岛县政府，除了拜3举行记者会，要求指挥中心遵守立法院通过附带决议，入境离岛的人全面来检查。来自金门选区的陈玉珍下晡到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来抗议。陈时中部长，你桃园机场守不住，金门机场来帮你守，这样还不够吗？这一张你把立法院的决议当作废文是吗？必须跟他谈。
听到陈国顶去指挥中心，民进党立法院党团干事长陆世峰甲立委张嘉宾也来沟通。指挥中心由医疗应变组副组长王必胜出面接待，三方讨论最后决定，由指挥中心在测试早起甲全国各地方政府的防疫事情会议做进一步沟通，看是不是法度讨论出各方拢会接受的共识。记者综合报道。花莲今仔日是增加一例，这个也是牵连到网家的家庭群聚感染，目前已经有13个人胃着病啊。另外，受到疫情影响，花莲的东大门夜市也已经休困半个月。业者也呼吁县政府会当互当客用早早的方式，互因这寡店家会当做生意。截至花莲增加894例，伊是进前网家家族群聚传染的第13个。目前花莲有36个民众确诊，大家拢真关心县府买疫苗进度。花莲县政府委托2家药商，来对于我们采购国外的疫苗。花莲县政府已经行文给卫福部，目前没有回函。另外，东大门夜市为5月16日到即马392间店全部禁止营业，有7成是餐饮，即马拢无受制，希望县府应有条件开放营业。县府是不是可以开放外带，让那个外送业者可以进来？但是在不影响防疫前提之下，也没有开放一般的游客进来，这样还可以维持基本的生计。县府观光旅游处表示，配合中央防疫措施，较组织人潮的所在，比如夜市，都要暂停营业。目前疫情第3级无法度开放。在目前这个防疫的这个规定以及我们的相关的这个考量之下，目前我们可能需要呢回到2级，甚至降到1级的时候，我们才会来考量。县府强调已经免收租金，不过也受人私下表示，厝主也是照收，依照规定夜市袂用转租，若是接到检举就会撤照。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要买德国 BNT 疫苗，却出现真侪争议。德国驻台湾代表头家对外回应讲，德国政府伫台湾甲 BNT 之间已经沟通协调真侪届，不过拍客户的部分毋是德国政府通好掌控的。另外，意大利的媒体也报道讲，唔互德国 BNT 官将配合台湾疫苗的幕后总经人，就是中国政府。台湾疫情严重，蔡讲德国 BNT 疫苗最近出现一寡风波。进前指挥官但是中讲合约的内容，互人要求将咱国改做台湾。合约的时间因为安尼延后。德国在台协会初二头一遍伫面册回应这个争论，表示请相信德国政府，特别是经济部长，对于台湾甲 BNT 持续的沟通协调，用真侪时间努力。但是契约内容是毋是签订这个条件，毋是政府会当掌控。主要是客户双方希望无共抢办疫苗，赶紧送到台湾。当然我们非常也谢谢德国在很多的一个在整个这有关于 BNT 的购买，给我们相当多的一个协助那但是我们还是会持续的来努力。德国表示，政府有尽力伫协助。不过，意大利媒体《真相报》报道，主导德国 BNT 官抢拒绝咱国购买疫苗的幕后总家人，为这个开始，真明显就是中国政府。报道也指出，德国最近加强甲中国的贸易关系，所以德国领导阶层对中国的态度明显放软。中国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初一阁表示，愿意积极协助台湾甲上海复星药厂接洽疫苗，爱民进党政府赶紧改变对疫苗问题的政治操作。中国外交部、国台办等相关单位多次的发表不实的言论，企图制造台湾社会的矛盾，并且干预我国疫苗的采购程序。对此，外交部我们给予最严厉的谴责。最近日本也表明要提供咱 AZ 疫苗，中国外交部也以政治作秀，莫干涉中国内政来回应反对。外交部表示，相关部门当尽全力，促使着已经购买疫苗赶紧到货，爱中国政府停止利用疫情进行一寡阻碍，达到政治外交的目的，干涉着咱国疫苗的采购停输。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的本土疫情继续一个关卡，外界上界关心的就是6月14敢发度解除3级警戒。国内有医生讲无啥可能，特别是真侪公司和机关拢发生感染。若准解除3级警戒，民众一定会放零，恐惊是后果更加严重。台湾本土疫情抑搁伫传，全台湾实施3级警戒了后，上北疫情好亲像有较缓和。外界伫关心14是毋是当解除3级警戒，降回2级。不过医师无乐观，提醒社区已经有病毒啊，包括公司行号、银行、市场，4家拢是群聚点。若做伤早降级，民众放松，惊引起另外一波更较严重疫情。那真正会造成大量感染的，常常是工作人员移动的时候把这个病毒一个一个带过去的。
当然养护中心呢，如果在一个比较小的空间里面有一个感染呢，那可能咳嗽啦、什么打喷嚏的时候，把病毒散播到空气中去。前疾管局长苏玉仁认为，疫情未来会走向流感化，防疫的重点也是减少重症甲死亡。解决的方式是注疫苗。不过台湾目前因为疫苗无够，对这样代志有专家建议引进国外疫苗来台湾生产。利用各种的像大型的集会场所等等这些，或者是像开车得来速这样子去，快速的接种疫苗。台湾可以去考虑去，征召所有的医师，包括基层医疗诊所的医师。陈秀熙也分析，全球病毒变异演化，发现最近因为印度株的出现，致使着疫情更变较严重。印度株在亚洲占24%，提醒政府应该提早做好准备，防止印度株侵袭。记者综合报道。有一位有新的确诊者，31去互送去台中中山医学大学附设病院治疗，也因为患者喘气困难，医生随伫咧负压病房，甲确诊者破腹生囝，规个手术无到20分钟就完成啊，母囝也拢真平安。相片当中，婴仔只拄出世，暂时产房是负压隔离病房，替妈妈做破腹手术的中山护士、妇产科医师陈进典甲伊助理，全副武装隔离衫、防水衫、双顶手笼、喙暗加面罩，权威医师进场，要拼用上短时间完成破腹手术。我的开刀的速度会比较快，因为我会用腹膜外的开刀方式，就把小孩子很快的生产出来，那这个本来就是10几分钟就可以完成的东西，所以这样可以减少很多人的暴露。红婴仔出事了后，马上送去新生儿交护病房。红婴仔妈妈因为确诊新冠肺炎，5月31送去中山护医。虽然有高流量上诉治疗，不过依然出现中重度呼吸困难。医疗团队评估，马上做破腹，减轻妈妈的身体负担。一个小孩子在肚子里面的时候，增加了他大概1/4到1/5的耗氧量，跟他的血液供应，所以我们赶快把它终止这样的一个恶性循环的时候，可以打破这个僵局，就让他的心肺功能比较容易恢复。负压隔离病房内底无算看，佫无手术顶，清风护伞的陈进典医师挂头顶，全心全意伫手术顶悬，最后专心淡糊糊，完成中山护医第一摆伫负压隔离病房做全身麻醉手术，最后红婴甲妈妈拢平安。婴仔出事的时阵，哭声真大声，互团队真感动。记者综合报道。疫情指挥中心进前有公布讲，出山卖公祭、结婚卖请人客防疫措施，连带影响到做喜事相关产业，真像是做新娘衫的餐厅、摄影等等的行业，也拢爱对咧休困，因素拢无工课。原本应该是替新人翕相使用的相机、灯光设备，因为无生理，只好趁即阵有闲摕出来帮整理。专门替人翕结婚相片的业者表示，其实为4月底本土疫情拄开始的时阵，就有真侪人客选择延期。疫情开始的时阵，人客就会烦恼，烦恼了，足侪人就无要结婚啊，无要人去婚纱，有的是延期啊。你看政府即马已经发布3级的代志了后，到即马今要1个月啊，所以阮将近今要1个月拢无去做工课。嘛无收入安尼。除了翕相业者替新人伪装打扮的新娘秘书嘛，同款无工课。加上原底5月开始算是结婚的大月，即阵也大大影响婚礼相关产业的收入。从5月中开始嘛，一直到现在，这个时间点刚好是一整年来说仅次于年底的旺季。大部分的新密或婚礼工作者在这1-2个月，一个月平均大概会有6-7场甚至以上的工作。从5月中开始之后，几乎就是全部都延期。暂停婚礼举办，除了餐厅、办桌业者受影响，也有新娘饼、新娘衫业者、翕相业者、参新娘秘书一连串的相关产业。加入工会工作者目前比较顶一遍的方式领纾困补贴，但是唔知影会当挡偌久，即阵只好行一步算一步，毋望疫情量差得到控制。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
疫情影响到头路，也互一寡人出现储税纳不出来问题。做运团体甲立委初期做伙举行线顶记者会，针对着政府的纾困4.0，因认为讲，因为疫情减少收入，咧讲税厝的民众，爱互因相关的补贴来助因度过这个歹时期。即摆疫情影响真侪点头小型企业，民众雄雄四劫，放无薪假。长期关心租厝问题的崔妈妈基金会就表示，接到真侪租厝民众的求助电话，收到了非常多，就是缴不起房租，或者是无论是房客或房东来询问这样的一个实际的案例，显示这个问题在疫情之后快速的就增长。基主权团体就认为，纳不出厝租的人可能会愈多，呼吁政府纾困4.0应该纳入租厝者，亲像无固定雇主，也是营业受冲击50%以上企业的员工，互因租厝补贴。嘛建议，若本地就申请租金补贴的，就增加补贴金额；包租代管的租户就增加补贴互厝头家；社会主体的补贴就拨互政府。若无属于这3类，只要提出租厝证明，嘛应该列做纾困对象。相关的纾困嘛爱甲主体法租税稽查来分割。有一部分的租屋者，他可能是住在所谓的不是政府认为的合法房屋里面，那另外当然就是他们的租赁行为、租赁契约都不在政府的掌握。你会碰到的问题就是说，我要申请这样的事情上，我会不会怕房东知道了会反对，或他知道了之后以后接下来会不租给我。针对租运团体的想法，参与线顶记者会立委江英昌是认为，会当参照进前国外的做法，亲像政府用法令强制厝头家袂当解约、延缴租金等等，对特殊时期做应变。嘛有立委表示，会伫后礼拜立法院的临时会提出相关的意见，替弱势租厝者做解困。记者林雅文张随台北报道。有一名国中2年的学生，伊本地近视只有150度，最近我发现讲目睭会酸骨麻，看物件变做雾雾，近视雄增加到350度。医生也呼吁讲，即马疫情期间，就要特别注意讲使用电脑时间，上好是30分钟久，身躯就要起来活动一下。坐在电脑头前上课，时间一久，目睭酸酸麻麻，受到疫情影响，最近学生拢需要用电脑上课。因某规工看落来，目睭真正辣。每天起床之后，就是开始打开电脑，看线上的课程，然后写线上的作业，然后接着休息的时候就是看电视，不然就是看手机。所以使用3C 产品的时间多了很多很多。新竹有一名学生，就是因为用电脑的关系，近视对150度变350度。医生提醒用电脑30分钟，上好身躯起来运动10分钟，尤其是目睭爱刻休困，千万唔通搁摕手机出来看，安尼对目睭伤害搁较大。闭了眼睛以后呢，甩甩头，眼睛甩一甩，头甩一甩，身体呢也是左右的甩一甩，甩完之后呢，手摇一摇以后呢，可以呢沿着房间来走路，移动身体，做个操，但是不能揉眼睛。另外，医生嘛建议，这段时间尽量莫食甜的物件，以免增加对血管的伤害，对目睭嘛无好。建议大家5项青菜，甲适量的蛋白质，对保护目睭有真大的帮助。记者张君和新竹报道。伫咧新北市的中和有一间供电业者5月自告出现一位确诊者，所有员工指控讲，这个公司敢若隔离台湾的接触者，所无安排外籍接触者去做体检。公司正式驳回讲，已经有安排接触者自主健康管理。新北市中和一间光电公司5月29出现一位新冠肺炎的确诊患者，不过所有消息指出，这间公司一开始敢若隔离台湾籍的接触者，所无安排外籍接触者去体检，或者是隔离，真侪移工只好家己去体检。他的朋友去检，朋友约台湾人是去检查都是阴性，可是他还没有上班的呢，他还要隔离
可是越南妹妹没有隔离。公司是证实有确诊者，嘛证实敢若隔离台湾人。不过是8回敢若隔离台湾籍的员工，是因为台湾籍的接触者较接甲确诊者接触，外籍的接触者接触较少，所以就依起因自主健康管理照常上班，但是有密切关注外籍接触者的健康状况。他们都在我们一起一个房间，就没有隔离，没有每一个房间不一样的，6、7颗、8个人一个房间，越南人很多呢，100多个人的。工人表示，因甲公司申请，希望会使集体伫宿舍隔24天，嘛有90几个人伫申请书顶悬签名联署。公司是向记者表示，一摆休遐尼侪人，对公司的影响是真大。因为疫情的关系，无适合居住。公司讲，希望工人因派几个代表来甲公司讨论，解决这个问题。记者郭碧君、郑派文新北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您就知。北部地区对26度到35度。中部地区对26度到35度，南部地区对26度到35度，东部地区对26度到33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24度到33度。一个未来3港气象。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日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